欢迎收听华瑞投音观点。2027年全球常规动态随机存取记忆体、快闪记忆体与高频宽记忆体的供需紧缺程度将会全面超越2026年，并且这波史诗级的缺货潮将会直接一路延续到2028年。这项由高盛最新发布的全球技术与半导体研究报告中披露的核心结论，彻底粉碎了市场上关于记忆体周期即将见顶的悲观预期。如果您对半导体板块的理解还停留在随经济起伏只看短期报价波动的传统大宗商品思维里，那么这份高盛最新报告将会彻底重构您的投资逻辑。当市场仍在用个位数本益比的保守框架去打折计价这批晶片巨头时，底层供需结构、客户签约模式以及技术排挤效应已经悄然发生了根本性的偏转。这宣告了记忆体产业即将迎来历史性的估值倍数扩张。首先，我们来看看高盛在报告中揭示的当前记忆体周期与以往周期的本质区别。高盛指出，市场目前严重低估了这一轮记忆体上行周期的长效性与盈利高度，这直接反映在多数记忆体龙头企业的股价依然仅仅在个位数本益比的历史极端低位徘徊。为了戳破市场的认知偏差，高盛提出了三大支撑这一轮更高、更长超级周期的结构性支柱。第一，是前所未有的高需求能见度。随着人工智慧伺服器在整体出货中的比重持续攀升，以及代理型人工智慧在终端设备中的加速普及，云端与企业客户对记忆体的需求呈现出刚性且持续的特征。第二，是极端受限的供应增长。由于晶圆代工厂和存储大厂在新产能建设上表现出前所未有的克制，加之先进节点转换的技术难度大幅攀升，导致新增产能的释放速度极其缓慢。第三，也是最为关键的制度性转变，是来自客户更具约束力的长期合约与更高效的资本支出规划。这三大支柱共同确保了需求将会持续超越供应，从而为记忆体大厂锁定了未来数年极高水平的盈利能力。而在这场供需结构大重塑中，最为硬核的供应收缩力量来自于高频宽记忆体对传统动态随机存取记忆体所产生的降维式排挤效应。高盛在报告中深度拆解了被业内称为 HBM 晶圆代扣率或者 HBM 换算惩罚比率的技术细节。高盛指出，生产一颗 HBM 晶片所消耗的物理晶圆数量，在技术上是生产同等容量常规 DDR5 晶片的3倍以上。这项巨大的产能消耗比率，主要是由于 HBM 晶片极其庞大的晶粒尺寸，以及在复杂的多层堆叠与先进封装过程中不可避免面临的良率损失所致。高盛分析指出，随着全球三大存取巨头三星电子、SK 海力士与美光在2026和2027年全力将有限的先进制程产能倾斜至 HBM 的生产，这将会对常规 DRAM 的供应产生极其强大的产能虹吸与排挤。这项排挤效应意味着，即使在没有任何常规新产能减少的前提下，常规 DRAM 的产出也会因为 HBM 的高消耗而陷入长期的实质性萎缩。这也是高盛预测2027和2028年常规 DRAM 供需缺口将会进一步拉大的核心底层逻辑。与此同时，在资本支出与定价机制层面，长期合约的普及正在彻底改变记忆体晶片大宗商品化的历史定价范式。高盛指出，为了防范即将到来的直奔2028年的史诗级缺货潮，全球超大规模云端巨头与伺服器制造商正在主动与记忆体大厂签署期限更长且具备实质性法律约束力的长期合约。这项制度化合约的普及本质上锁定了未来的产能分配，并为平均受压的稳定提供了极其坚实的下档支持。高盛报告强调，长期合约不仅极大地提升了记忆体大厂未来数个季度的获利能见度，更推动了企业在进行资本支出规划时能够实施按需建产的高效纪律。存储大厂不再需要像过去那样在景气顶点盲目扩产，并在低谷期被迫杀价销库存，这直接在财务上平准了周期的波动，为整固估值 multiples 奠定了最坚实的制度安全垫。基于更为紧缺的行业供需模型，高盛在报告中全面调升了对未来数年 DRAM、NAND 与 HBM 的定价预测，
并宣布重磅调升三星电子和 SK 海力士的目标价，同时将日本快闪记忆体巨头凯霞的评级直接从中性调升至买入。分析完这些高密度的量化与技术变革，我们必须深入透视这场全球记忆体价值大重组背后的底层资本流向。华瑞认为，高盛将2027和2028年定义为比2026年更紧缺的记忆体超级周期，本质上宣告了全球半导体投资逻辑的一次历史性修正。市场长期以来惯性地将记忆体大厂视为大宗商品股，认为只要价格上涨，大厂就会无序扩产并引发暴跌，而忽略了在 HBM 3倍晶圆消耗比率以及先进制程物理瓶颈的双重制约下，供应端已经失去了快速且无上限扩产的能力。长期合约对平均售价的平准化保障，正在将这些企业从高波动的气泡资产重塑为具备高壁垒、强定价权与高资本回报率的科技蓝筹，其估值倍数理应从当前的个位数向着整体数位半导体15至20倍的均值进行结构性回归。同时，华瑞认为高盛将日本快闪记忆体巨头凯霞上调至买入评级，这表明这一轮超级周期的溢价红利正在从 HBM 单一热点向着常规快闪记忆体与企业级固态硬碟板块进行大范围的利润扩散。随着人工智慧大模型从单纯的训练走向推理与多模态部署，对于大容量、高并发读写的企业级 SSD 需求将会迎来指数级攀升。凯霞作为全球 NAND 技术领先者，即在经历了上一轮去库存的寒冬后，正处于财务杠杆与营运杠杆双重释放的最优弹性起点。高盛在此节点进行评级上调，这将会推动全球套利资金和长线配置资金在未来几个季度内加速向被严重低估的日韩记忆体龙头进行资金配置与价值套利。当然，在我们乐观看待记忆体产业上行空间的同时，专业的研究报告也提醒我们必须防范未来的不确定性与潜在逆风。高盛在报告中特别指出了2个核心的下行风险点。第一个关键风险在于全球超大规模客户在人工智慧基础设施支出上的边际节奏调整。高盛指出，虽然目前需求能见度极高，但如果未来全球宏观经济出现非预期的衰退，导致云端巨头在2027年暂缓或微调数据中心的扩建步伐，这将会在短期内降低对高端 HBM 与伺服器 DRAM 的拉动速度，进而对高盛目前预测的超额供需紧缺度构成局部的扰动。第二个风险是新产能建设与技术转换良率的超预期突破。高盛报告中提到，如果主要存储大厂在下一代先进节点，例如 1β 或 1γ DRAM 制程的技术转换上，良率提升速度远远超越行业平均水平，或者部分非主流厂商意外实施了非理性的产能扩张，这将会提前释放一部分供应压力，进而对2028年维持供不应求的量化目标构成潜在的挑战。华瑞认为，高盛这份全球记忆体产业的重磅报告，用最客观的 HBM 换算损耗与 LTA 长合约数据，为我们揭开了全球半导体板块下半场重组最真实的底牌。这是一场 HBM 虹吸常规 DRAM、LTA 平准价格波动、NAND 与企业级 SSD 普位爆发的史诗级价值跃升。对于投资者而言，要真正吃透这波记忆体超级周期的估值扩张红利，我们的操作焦点必须从关注通用晶片的短期零售报价，转向对长期合约锁定率与产能分配比重的精细化验证。在实际布局中，应当重点跟踪2条核心线索。第一，是三星电子与 SK 海力士在 HBM 生产中的晶圆实际消耗比例，关注其常规 DRAM 产能被排挤的边际幅度，这将直接决定 DDR5 和企业级存储板块的利润爆发高度。第二，则是密切注视凯霞在企业级固态硬碟大客户认证上的实质性进展，以及其负债端去杠杆与现金流改善的斜率。这2项高密度的产业硬指标，才真正决定了企业能否在利率维持高位，而硬体紧缺的拉锯期中阻定持续的超额溢价。这也是投资人在全球半导体资金重组中把握超额收益的核心财富密码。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
或应随时与我们联络。